这台相机从2025年8月发布到今天，一直是一机难求的状态。它叫做理光 GR4。那它虽然卖得好，但是它一点都不便宜。上一代官方定价是6499元，这一代直接涨了2500块钱。它实际市场售价都已经到10000元了，很难原价买到。我必须得先强调，这个视频我绝对不是广告，我真的没有想鼓吹它，反正你也买不到，他们市场也没有给我们任何的投放。所以这台 GR4为什么这么贵，大家还愿意买呢？我们上一次 GR3 的视频就问过这个问题，但 GR4 又加了钱以后还是被抢爆，真的有点看不懂。所以我们这次自费买了这3台，尤其是这个黑白的 Monochrome， 这玩意它只能拍黑白照片，但是卖12999元。我们用它们拍了上千张照片，会和你边放照片边来讨论讨论这3台充满争议的相机到底值不值1万多的售价。GR 系列的核心卖点就是轻便，整机带电池只有262克，同样 APS-C 画幅的相机搭配镜头比它大了这么多，属于是比它好的没它小，比它小的又没有它好。那我日常除了把它塞进口袋或者挂在脖子以外，那还会用下苹果的挂绳，或者把它放进苹果设计的巨抽象的单品这个 iPhone Pocket 里面，正好能够把它放进去。那这个 GR4 有什么特点呢？开机快，就是 0.6秒的开机速度，就像这样，咔嚓，然后它就开机能够拍照片了。反正是我见过开机速度最快的相机。但是轻便的同时，它也带来了一个明显的问题，就是 GR4 的做工，我真的觉得还是比较塑料的。虽然这一代在按键布局、机身结构上有一定的优化，但是它仍然没有任何的防尘、防滴溅的设计，你沾一点水可能就会坏掉。镜头进灰也是你可能会遇到的一个问题，而且它的屏幕是不能够翻转的，所以低角度拍摄你只能这样拍，靠猜而不能靠看，不是特别的优雅。那虽然用起来都是一些小的问题，但是大家喜欢它主要就是因为它的传感器真的还挺大的，它的照片质感相当的不错，有着多种的滤镜可以选择，不需要调色就能快速出片。但是整体色彩你要说和手机上那些模拟胶片的 App 有多大的区别，我真的觉得只能是见仁见智，也差别没有特别大。但是我觉得你能够看出它和手机区别的核心的点是这个虚化。因为 GR 相较于手机有着更大的传感器和更好的镜组，你可以很轻松的拍摄出这种带有自然光学虚化的照片，和手机是有着明显差异的。尤其是这个特殊的 HDF 版本，还有 Monochrome 黑白版，他们由于在物理层面就内置了一个特殊的镜片，所以拍出来的照片是真的很不一样的。那这个 HDF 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 Highlight Diffusion Filter 啊，就是把你的高光柔化的这么一个滤镜，它能把你的照片的高光变得更加柔和一些，所以特别适合在有阳光的时候你来拍摄人像，还有这种题材。那如果说你正好有钱，给它配这么一个闪光灯，这是原厂的，售价1000多块钱，那你的确可以拍摄出这种很多人喜欢的 CCD 直闪的画面。但是你注意到我的点了吗？这玩意它要卖你1000多块钱，就是谁买啊？这玩意你要我说，就是如果不是为了拍视频，我是绝对不会买这个东西的。就是这谁看到1000多块钱价格都会问一句，我为什么要花1000多买一个只会这样闪的东西？那这个 Monochrome 的版本的风格会更独特一点，因为除了拍摄常规的黑白照片以外，它也内置了一个独特的滤镜，就是红色滤镜。你可以把它开启来压暗蓝天，得到像这样对比更加强烈的黑白照片。GR4 相比上一代最大的提升，除了这些外观一些小细节变化以外，就是它的传感器从2400万升级到了2574万像素。那只是在镜头方面，目前等效40毫米焦距的 4X 还没有更新，所以假如你现在要买 GR4，这3台相机都是28毫米的，会稍微有点广，那对于部分人来说构图会有点挑战。那当然你也可以选择数字裁切来获得更长的焦段，但是画质呢又会差一点。那可能这个镜头我们目前用下来最实用的点在于它的微距功能，你可以很轻松用它拍摄一些生活化的内容，不管是美食还是玩具，这都没有太多问题。那并且由于 GR4 升级到了5轴6级的防抖，所以你手持1.5秒的照片也算是可用，但是你不能期望有那种旗舰相机的防抖性能，只能说能够满足更多种类的创意拍摄。但是它的对焦吧
这一代明明是有改进的，虽然升级到了混合的自动对焦，有了更好的人脸识别，但你会发现拉风箱的情况还是时常会出现。你当然可以选择吉亚系列特有的一种快拍估焦方式去拍，就是开起来默认焦点就在那直接拍，但是使用起来需要有些门槛。那另外一个核心的改进，我觉得主要是在于吉亚的存储方面，它的存储介质从 SD 卡变成了TF 卡，虽然看上去是倒退了，但是它内置现在有了53GB 的存储，所以哪怕你不插卡，也能存大概3400张 JPG 格式的照片。那配合上5GHz 的 WiFi， 或者说有线传输，反正快速分享方面，吉亚做的都还是不错的。但是，你看我经常要说但是，这就是这台相机让人纠结的点，它的续航真的撑不住你拍这么多照片。电池虽然相较于上一代稍微大了一点点，但是作为一台经常放进口袋来用的相机来说，它的续航真的有点捉襟见肘。2到3块电池是你日常拍照就需要准备的。所以讲了这么多，看了这么多照片，你对吉亚斯的感想是什么呢？对我来说，吉亚斯更多就是讲究摄影的松弛感。它拍起来好玩吗？我真的觉得还挺好玩的。它比手机更专注摄影，但是又没有那么强的攻击力。但是重点就在于它卖的价格真的有点离谱。但凡它卖3000块钱，我觉得所有人都不会骂它。但是目前它就是这个定价。我们去年把最偏科的相机也颁给了它，因为一台卖1万多的相机，居然不能拍摄4K 视频，只能拍1080，即便它有一个拍摄的按钮在这里。所以今年以我的预期，理光应该还会再发布4X 那么一个版本，所以至少理光 GR4系列会有4台相机，你会想买它吗？